很多宝妈们产后会出现盆底肌松弛的问题，尤其是一咳嗽的时候，经常会出现尴尬的漏尿问题，这也是很多宝妈们的难言之隐。楚老师，这种情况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其实这种情况在临床中很常见，和宝妈顺产后盆底肌松弛有很大的关系。那么大家可以通过这张动图来了解和对比生产前后盆底肌的变化。盆底肌的康复要根据每个人的损伤的程度不同，而康复的时间呢也会有所不同。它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漫长的过程。咳嗽分为很多种，那宝妈们应该怎么分辨是哪种咳嗽呢？能用虫草川贝膏吗？比如说风寒咳嗽、风热咳嗽、支气管咳嗽等等。但是呢，无论哪种咳嗽，首先呢要经过医生进行辩证诊断，再去用药。比如说你说的这种虫草川贝膏，临床表现呢可能有痰比较粘稠，咳嗽的时候呢常伴有胸部疼痛，有人呢可能还有咽部的疼痛、头疼、发热等等现象。如果经医生辩证属于阴虚久咳及痰热咳嗽，就可以使用虫草川贝膏。它可以补肺气、益精气，它的成分里面含有发酵的虫草菌粉，帮助宝妈们调理久咳不愈的问题。贝母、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能够滋阴补肺、化痰止咳。但在这里呢，我要强调的是，用药之前呢，需要遵照医嘱，仔细阅读说明书。那盆底肌松弛应该怎么办呢？对于盆底肌松弛呢，目前治疗的方法呢有很多。轻度的盆底肌松弛呢，我们可以自己在家尝试凯格尔运动。如果是中重度的盆底肌的一个松弛，就需要及时到医院去就诊，进行规范的一个康复治疗。